亲，如果你的朋友打喷嚏了，你会怎么说呢？英文会说 bless you， 中文我们会讲你感冒了吗？或者说有人在念叨你，有人在想你。那么法语会怎么说呢？如果是第一个喷嚏的话，法语会讲 à tes souhaits。如果是第二个喷嚏的话，会更诗意 à tes amours。